日前，荷兰泛航航空一架满载乘客的波音737客机从阿姆斯特丹史基普机场起飞，准备飞往西班牙大加那利岛，但是因为机上一名乘客身上气味难闻，导致其他乘客呕吐，飞机不得不在葡萄牙紧急降落。泛航航空证实了飞机临时改道的说法，不过该公司称是基于医疗的原因。